今天做的辣白菜泡面，然后里边我放了一些猪梅肉，然后还有好吃的青莲小萝卜。这个呢是照烧鸡腿串，这个好吃。用微波炉加热一下就可以，然后吃起来是甜甜的感觉。味道特棒。最近不知道猪肉是怎么了，我这里猪肉特便宜，前槽肉最便宜的都卖到5块多一斤了，然后好的五花肉那种7成的五花肉才卖13块钱一斤。你看我买这种猪梅肉才10块钱一斤。肉太便宜了。